哎，儿子乖，娘亲疼你。死病块，你也有今天。哼，玩死你！娘亲疼，呼呼。呼呼是吧？好，我去。算了，干正事要紧。儿子乖，娘亲给你脱光光洗澡澡啊。娘亲，亲亲。娘亲，是不是我只要亲亲，你就不会再离开我了？这边也要亲亲。李涵。你居然敢趁醉装疯，我炸死你！娘亲，我脱衣服洗澡澡。还挺自觉的嘛。哎，哥，停，够了。这边也要。要对称。什么趣味，还得自己主动呢。怎么练的？还挺硬的。儿子乖，娘亲疼你哦。唐不言，你干什么呢你？臭不要脸的女色魔，竟敢灌醉我哥劫色！你给我等着！不是你看到的那样，是你哥先动的手。我哥怎么会看上你这种丑八怪？站住！别追跑！站住！站住你！傻子才站住！死定了你！丑八怪！李岩，你怎么没穿亵裤啊？唐不言，你敢暗算老子？哎，我就暗算你了，你都把我怎么样？唐不言，哎，你来追我呀！哎，嘿嘿，追不着，哎，我气死你！抓住你！追不着，追不着！我抓你头发了。